大家好，我陈老师哦。那既然这两天有些比较重大的讯息啊，第一个就是啊，今天有传出啊，这个以色列他去攻击在叙利亚的俄罗斯的基地。那其实老师调查一下发现了，他其实不是专门去针对俄罗斯了，哦，他是在攻击俄罗斯，他那个基地旁边有一个伊朗的专机，所以说以色列派无人机啊要去攻击这个专机，他怀疑里面有武器。哎，攻击不用什么道理，我怀疑就可以了，好吧？这是很标准的一个西方的一个强国思维。那以色列算不算强国呢？其实砍掉了那个英美的帮助啊，它也没有这么强大啊，毕竟国家太小了，你的动能是比较低一点的。那这件事情啊，当然俄罗斯也有派一个他们的防空系统啊去做来回攻击。那这个事情啊，其实有点驴虎须的味道存在了，因为你把俄罗斯扯进去啊，这对美国来讲真的会急到跳脚的事情。因为俄罗斯只要介入越深啊，其实这场战争呢、啊，它的复杂性就会提高了。因为现在的状况就是在于是说你的黎巴嫩还有你的伊朗都参进战了，其实那个以色列已经不是双线作战，它是全线作战，然后跟它有接壤到土地的都要开始打仗了。那在这个状况之下，他一个人打肯定是不够的，因为只要美国袖手旁观或者英国给他少点资源了，那基本上以色列大概是完蛋的。所以说他把这个俄罗斯拉进来这一招啊。哦，其实你不能说他是很高明，而且非常高明，因为把俄罗斯拉进来之后啊，俄罗斯他一定会借题发挥，因为你弄我的基地，哪怕在我旁边，我觉得你就是针对我，对不对？你感觉那边有武器，我感觉你就是要跟我来干一场，所以是说俄罗斯把俄罗斯拉进来之后啊，那他会把这个乌克兰战场的东西啊，战线开始延伸，那这对于整个欧洲或者是整个中东的问题会更加的复杂，因为俄罗斯的军力啊，它并不。会，他说他没有能力两线作战，哦，他多线作战他是可以达到的一个事情，这个我们在二战的时候就可以看出来，俄罗斯他是有多线作战，而且统一指挥的能力，不然他也不会变成苏联嘛，就是因为他们有这个实力去多方面的指挥作战，他们只是需要时间把这个士兵的这样子的那个战场的感觉啊，把它抓出来。那实际上来看到啊，的确他们现在俄罗斯越打是越顺。啊，那个基本上乌克兰败局已定啊，那个跟我们前几个月预测都是一样的，那个乌克兰是没有什么好打的。所以说他把俄罗斯抓进来啊，这个其实我们在周日可以好好谈一下，但是啊，这个事情会更趋于复杂。那另外一件事情啊，就是说我们看到啊，在10月1号、10月2号，中国在做国庆的时候啊，那个在这个什么地方，黎巴嫩开始做撤侨了啊！黎巴嫩撤侨，除了撤侨中国公民之外，也包含了港台的同胞啊，也都撤回去了。啊，香港更不用讲嘛，它本来就中国一部分。啊，我们的台湾的同胞啊，也感谢他们啊，把我们一起带回去北京了。啊，这样就平安。那撤侨这件事情啊，其实就跟我们之前看到乌克兰在撤侨是一样的结果，就是说呢，当你要撤侨的时候，代表我要跟你决战了。觉得因为什么这么讲呢？因为你一撤侨命令一发布啊，等于你那个国家该地区的这个所谓的经济跟金融啊，基本上都要摧残掉，就是就都以禁止状况去做了，全民皆兵，我要跟你不服就干，干到底为止。所以现在黎巴嫩啊，他们也有是说将近百万的流民要开始去做迁移，避免受到战争的波及。这个啊，百万人呐、啊，这个在这个搬迁的过程之中啊。中国可能看习惯了，因为你们春运就这么强大嘛，对不对？但是在其他国家来讲，百万的百姓要做移动啊，那个不是开玩笑的。他们也没高铁，对不对？你要说每一个人都开车，或者公路上的建设也没这么好。那个百万人啊，那个一移动，那真的是非常非常惊人的一个状态。但是呢，这个也是不得之举。所以说，在这个状况之下，我们要发现中东的战局啊，它可能会延宕的非常久，因为以色列它不甘心战场就这么样的定局，它一定要把整个世界绕到全部皆战，它才有机会、有可能的争取到它自己可以成为战胜国的那一面，不然单靠他自己啊，基本上无论美国总统下一任选谁，以色列他的后面的支持力量都越来越弱。因为你打这个仗本来就是不义之仗，你根本就没有道理就要去占领黎巴嫩或者是你那个加沙走廊的土地，你没有这个资格。你用屯垦，大家都已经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了，你现在把它变成你的代管区，这个基本上是不可能会容许的，因为还是我们之前所谈过的，联合国的存在，它最大的目的就是避免你的战争再起，避免了土地再一次的那个变化，领土再次的变化。所以联合国它的意思就是很简单，我们成立一个联合国，然后大家的领土就固定了，啊，你不要增加，你也不要减少，啊，大家就是稳定在这个地方了。但首先破坏的当然就是俄罗
罗斯他克里米亚从乌克兰那边独立回来啊，他就被这个是第一个破坏。那第二个，现在当然乌克兰战争也是这个样子。那缅甸他们那些地方是属于他们局部的战争，这个没有问题。但是以色列现在这个问题，就等于是挑战国际秩序，而且无论国际秩序原本定的是怎么样，他都认为我就要改写这个规定，以我的规定为规定，这叫规矩，懂吗？所以在这个状况之下，中东战争呢、啊，包含伊朗，他现在已经不韬光养晦了、直接摆明了跟你开战的状况之下，其实以色列他的状况是比较不理想的。因为如果俄罗斯他真的发狠，他发射几个超音极音速导弹了、那个直接去往以色列周边去射，那基本上命中的概率啊，那是极高的啊、极高的。毕竟这次美国的标三飞弹啊，他也没有办法阻止伊朗的导弹攻击到以色列的什么。的土地上面，所以说、这个状况啊，大家是必须要去注意。那这个对我们的亚洲有没有什么影响呢？那简单来讲，我们先讲结论吧，影响是有限的啊。这个说是为什么呢？其实它还是个原因在。那关键当然还是在于是说，亚洲的秩序啊是由中国大陆啊中华人民共和国所制定的。他说有事就有事，他说没事就没事。所以是说啊，只要发生任何事情啊，中国脚在这个地方，那亚洲，而且尤其是这个东那什么，我们东亚这一块啊，比如说日韩港澳啊、台啊、这些东西大致上都没有问题。当然东协这些国家更不用讲啊，都完完全全的就是他们站在一个一定的经济产业上面。所以说 RCEP 这样子的一个贸易组织啊，就变成在这个乱世极为重要。那更别说他们还有金砖的国家。所以说在这个状况之下，很多事情我们就必须去专注在是说经济的稳定，好，那是现在的当务之急。那个人的稳定就在于你有没有储蓄啊，不要举债，不要买房，不要买车，好，刚需除外，但是请不要去额外去购买你一些房产。现在买，尤其是台湾，那是绝对划不来的事情。那当然，其他国家也是一样啊，尽量能不买就先不买，因为当你币值产生变化的时候啊，很多事情就很难讲。当然，如果你在国外，你是必须要刚需，我就是在这个地方我定居，我不会跑的啊。那个除外啊，毕竟你在，比如在美国，你买房子在不同州，你的压力是不一样的，那这就不能一概而论。但是能的话，你多存点现金，但是呢，你不要去怎么样，不要去购买房产啊，这是最安全的状态。那其他事情我们周日好好谈谈。我是陈老师，我们周日见。Nice。